一个洞给它流水啊。弄个长方形。妈妈，你做星星太美了吧？悠悠喜欢吗？喜欢啊。喜欢什么颜色？到时候。粉色。粉红色？不会吧？星星也可以加粉色啊。彩虹星星怎么样？彩虹怎么样？彩虹？彩虹星星要加不一样的颜色，要加很多不一样的颜色哟。最喜欢哪一个？这个。更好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它很漂亮，晶晶的。
好吧。Then you show